葱姜蒜呐，只用来做炝锅的小料，那可白瞎了。今天我就用它炖个梨，不光是一道嘎嘎香的美食，那好处可多了去了。比如说呀，冻的嗓子不舒服了，脑瓜迷糊，就喝这个汤，一发汗就好了。完了呢，要咳嗽嗓子不舒服，再加点梨和大蒜。把这个葱姜啊切块，梨也切块，姜带皮儿，梨也要带皮儿。这个梨呢，梨核得留着，把籽儿去了。我的作品里边啊，已经做500多道家庭美食了。当你不知道吃啥做啥的时候呢，你就到我的作品里边啊，扒拉扒拉就完了啊。所以说呢，你还是先给我留个关注吧。要么哪天不知道吃啥做啥，想翻翻视频做个参考的时候，你上哪儿找我去？那是干着急吗？那不是啊。这个大蒜呢，也要给它切成片，先把葱姜和红糖啊放入凉水锅中，大火给它烧开，改小火咕嘟它5分钟。这个时候呢，放入这个蒜片和这个梨块，再扣盖，再熬它15到20分钟。如果你是风寒感冒啊，你就喝这个汤，完了进被窝啊发汗，喝个3回2回的，你感觉一下子那嘎嘎的舒服啊！你要是咳嗽呢，一定把这个蒜片和这个梨也给它吃了。看到这儿了呢，你要是照屏幕再能给我杵2下，那您就更讲究了。我谢谢您了，赶紧收藏起来吧。